大家好，我们是窈窕兄弟，又又又。大家好，我小宝，迪哥，今天又来到我们台北，要录这个什么？街上系列，高手在民间。没错，经过上一次这个屋顶广大的回响，对，好，我们这次决定推出第二弹情歌第二弹。今天我们要唱的就是《广岛之恋》。哎，其实《广岛之恋》这首歌很多人都会唱，没错，但是我觉得很多人会唱归会唱，他没有。殊不知这个歌曲里面真正的含义。谁？我自己唱过这首歌。有一次在其他的情侣在是点这首歌在唱的时候，我看 KTV 的字幕，我稍微的端详了一下，我怎么觉得好像他是在描述一个一夜情24小时的爱情嘛？好像是有点那种速食爱情，对不对？婚外情的那种感觉。哎呦，我觉得如果没有仔细去研究的人，待会可以经由我们这个作品稍微看一下歌词。没错，会有意想不到的一个，原来这首歌在讲这个，好不好？哎呦，那我们不啰嗦，我们就飞哥是吧？对，好，那我们这样不啰嗦，就直接看我们所有的这个路边的民众，看会不会把这首歌唱得不错，好不好？诠释得不错，看会不会有那样的感情出来，看会不会唱完以后就直接夫妻的事情。对对，好 ，Let's go。越过道德的边际，我们走过爱的禁区，享受幸福的错觉，遇见了快乐的意义，是谁太勇敢说喜欢离别，只要今天不要明天，眼睁睁看着爱从指缝中流走，还说再见。不够时间好好来爱你，早该停止风流的游戏，愿把你抛弃，就算了解而分离，不愿爱的没有答案结局。不够时间好好来恨你，终于明白恨人不容易，爱很少时间，用手温暖我的脸，为我证明我曾真心爱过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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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爱过你。爱过你，爱过你，爱过你。